介绍电子商务人士必备 AI 设计工具的网站啊。这个网站名称叫美图设计室啊，网址在下面这边啊。那我们把它切过来看一下哈，它什么意思呢？它这个网站进来以后呢，你会发现到一件事情哈，它主要针对的就是所谓的 AI 商拍，有没有？那这里面包含了什么？第一个图片编辑，你可以自己导入图片来编辑。你也可以干嘛？创建设计，设计什么？设计下面这些东西，你看到的什么？做图的，有没有？日历的、电商的、社交媒体的哦，很多连简报的也有哈。你不要以为的哈，后面还有简报的哈。就你要设计什么简报啊？有没有？那基本上来讲，譬如我要电商的，电商也有哈。你要做什么电商的那个？那注意到这个大部分都是在做什么？做所谓的手机上面的什么封面，有没有啊？你的那个影片的封面呐、商品的封面呐、商品介绍有没有啊？这些东西啊，你可以看到微信营销它也有没有？哦，所以它是针对某一个 APP 啊去弄的。然后他会跟你讲，你今天他给你的推荐有哪些设计的东西，有没有？啊，然后日历，所以你会看到哈，有些东西还设计的还真的是不错哈，你会看到设计的真的还蛮好。520我爱你，明天刚好是520，啊，就看到这些啊。那万一家缺的人可以干嘛？来这边看一下啊，这边有预览钮，你可以点一下就可以预览。不过不要高兴哈，这个东西呢，不好意思啊，全部都要钱。VIP 我们看到都要钱哈，所以你没有钱的话，没有充值的话，你没有当会员的话，不好意思，你是无法使用的哈。他每一个都要跟你讲干嘛，请你付钱哦。所以我们点下去以后，点编辑以后呢，就开始了哈。注意到。那这个就是让你可以去编辑的哈，可以根据它这边来去编辑你的图片。那重点来了哈，我刚刚一直跟你讲说，为什么说要会员在这里哈？开通会员有没有啊？他会跟你讲费用怎么收，包月30块，包年多少钱？0.9块，有没有？试用7天啊，注意到哈哦，然后再来连续包季。68块，重点在下面这边哈。你包月的话，30块，每天呢每个月送你330个美豆。你做任何事情都需要这个东西哈，美豆哦。然后这是每月送你330个什么美豆，有没有？哦，那每天0.59块、0.96块，还有这个每天0.73，都是送你干嘛？330个美豆有没有？哦，所以呢，我要跟你解释在这个地方哈，所以你要付那0.9元是要干嘛？就是在买这个美豆哦，美豆。然后它很多功能都会要求你要有美豆哈。所以回到最前面的地方，它呢基本上我刚才已经跟你解释了哈，就在专门做什么 AI 商拍、图像处理、AI 设计。下面你就看到这些东西哈，一坨阿股的东西让你看得到的哦。那除了这一些以外哈，大部分还有一个地方在左边，它可以给你它提供哪些 AI 工具？你看到的一坨阿股啊，商拍有哪些工具？有没有？模特换脸的，换鞋子的有没有？哦，他帮你选鞋子，还有换背景的。有没有服装去皱的？有没有啊？服装换色的有没有？看到没？还有图片翻译，一大堆，图像处理也有 ，AI 设计也有啊 ，logo、PPT、文案、海报、纹身图啊 ，AI 的纹身图。所以我跟你解释在这个地方，它很多哈。然后它也提供所谓的模板，它提供各式各样的模板。所以呢，你可以根据你的需求是要做什么的，行政办公的，我要做什么东西呢？我假设我要做的是简介、简历，它就有了，有没有啊？跟你看的哦，所以它有很多规格。那你万一叫我说我要做 PPT，有没有？它就有 PPT 的
啊，有没有？所以对很多人来讲，它蛮多的那个功能啊。然后呢，行业别你都可以干嘛？教育培训的。所以你看到哈，这大概知道一下。那这里面来讲，它会有一个综合排就是标题看，你可以选最新上传，看有没有什么新的新的这些项目，或者是最多下载的最多人下载下去有哪些这样子。然后下面这些呢，都是要会员才可以看得到哈，你有做哪些事情项目所以大概知道一下，有没有看到我的作图记录、我的生成记录有没有这样子然后呢，他就会有一个团队合作，跟你介绍他们的团队有没有但是我跟你讲实话要钱免费版、免费体验、个人版立即开通，有没有那团队版立即开通，这都要干嘛？都要钱的个人版要个人版的钱团队版有团队版的钱，有没有这团队名称看到没所以基本上没有特别的需要的人不建议使用因为它这个很多那个都要收费的收费的。好，我们回到最前面这边来看一下，好，把它切回到这里它还有什么他们提供的版权图库所以他这边有跟你讲你要使用这些图，请你要注意到这些是有版权的，干嘛？要请你付费像粽子的有没有？他就会帮你抓出来有哪些那这些都是要干嘛？要付费的付费。那它不只有图片它还有视频给你看到的字体有没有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字体不过我跟你讲，对我们都比较没有用，因为这都是简体字比较没有。然后另外一个是音乐，你可以听得到一些他提供的音乐，有背景音乐啦，有没有还有什么节庆音乐、世界音乐、宣传片的音乐游戏配乐、广告配乐，所以他提供很多的让你来那个。那下面就是最受欢迎的有哪些？那你就只要点这个播放钮就可以试听了所以蛮方便的蛮方便的除了这个以外呢，还有提供什么呢？提供模板各式各样的模板让你用。你看到没？像这个模板就回到哪一个？回到你的首页首页这边来所以你就看到一大堆。尤其端午节快到了，所以这边会有什么端午节的模板所以有兴趣的人我跟你讲，你是想利用 AI 设计的人，你可以来这个网站参观你会蛮有收获的